今天吃一个火把爪，只能吃它的腿儿，只能吃一点点，而且为了上热门，我真的拼了！你们看看它到底是不是活的啊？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还在动！妈呀，它生命力这么顽强，我太害怕了。其实我内心是特别恐惧这种东西的，但是为了上热门，我就拼一把，因为我看他们很多人都吃，啊，我实在害怕，我只能吃一点点。我听我妹妹说，她这个会，因为有吸附力嘛，她这个会粘在喉咙上，我也不知道是会不会啊，我尝试一下。我只能吃一小块儿。哎呀妈呀，太害怕了。长在牙上了。